下车时间，请记得带你随身的东西，还要留意路途的风险。We will soon make a brief stop at Taichung Station. Please make sure you hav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, and mind the platform gap when alighting. 列车到站后，将开启右侧车门。停车了后，请手屏开门。列车到站后，安排右边的闸门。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-hand side. 之前不是说可以啊，你可以问问看啊，就是他之前我记得他们不是华为全都是基本上都是从台北上，那不是你自己讲的吗？其实我们原本的店面旁边有一个那个卖招小丸子的，然后我们会放在那里，然后帮我们卖，就是一样，就是他会帮我们卖这样子。对啊，万一不行的话，那顶多就是从台北拿到台南吧，是不是？哦，好啊，你要可以瞧看的，对吧？OK，没问题。